民进党赖清德灰头土脸啊，因为他在整个布局中，他故意接受媒体的专访，就在30号播出一个片段，赖清德说不分政党，有证据到哪里就办到哪里，好像就是对于柯文哲所说的9月1号的深夜，就是9月2号的凌晨，柯文哲无保请回，赖清德的整个新闻没有了。AIT 关切赖清德有没有政治迫害这个柯文哲。带着笑容看看记者，柯文哲没回话走进北院。很有自信再开一次羁押庭，柯文哲这回的律师阵容比上次多了一位，毕竟要面对的陈审法官曾经被指控是绿色法官。柯文哲的羁押庭在今天召开，可是今天他看起来不一定有好运气，因为他的陈审法官自己在法庭上承认自己是一个绿色的法官。这位法官叫做吕正业，2019年实名的表示，曾经对他说：“我是绿色法官，你不答应和解，我下午就判你输。”结果还真的败诉。不过对此说法，当时北院否认。林州明局长哦，任内的时候其实都有上过内签，也都有跟市长报告。柯文哲自己也看过，自己也专签，为什么现在都说不知道？简书培点出的就是本次检调重点之一，可能主攻柯文哲不可能不知情，包含前副市长彭振声称是市长指示主持会议，前都巴局长林州明也说定期跟市长报告避免图利，这些供词都对柯文哲不利。另外金流的部分也是焦点，主席也呼吁我们的支持者认真工作，正常生活，这是一场长期的抗战，这是一场长期的抗战，不能让干扰司法的人，不能让赖政府搏斗难行斗。从民众党的态度来看，已经做好心理准备。大家好，我是报告人赖月谦。金华城的案子不是新案，是老案，就被爆开了。检察官很大动作的开始对于柯文哲进行大规模的搜索，他的家、他的办公室、民众党都被搜索。大规模的搜索，翻箱倒柜，一箱一箱的东西都被搬走了。结果柯文哲跟相关的人就被约谈了，而金华城的负责人，那么跟台北市的议员是蓝营的，他们就被收押禁见了，说涉及贪污行贿案。那接着柯文哲就被侦讯，一直侦讯到晚上。柯文哲认为夜间不被侦讯，所以他说晚上到了，破了10点了，晚上不被侦讯，他要离开，马上就被逮捕。这个时候事情闹得更大了，好像他变成是有罪了。那第二天就送到法院去，就是羁押庭。羁押庭说继续侦讯，所以就这样长达五六十个小时的疲劳的轰炸，最终侦讯完成了。他们要起诉他，要收押禁见，所以就把这个案子移到法院。结果台北的地方法院的法官审查的结果认为证据不明不白，不能够证明柯文哲是主导这一次的案子的人。就在这个过程中，郑文灿悄悄的被放出来了，是在8月28号。第二个说侦查不公开的情形下，竟然说这个陈佩琪有不明不白的100多万。一讲到100多万不明不白的钱的流向的时候，台湾炸开了。为什么？大家都知道柯文哲没事了，原因在哪里？观众朋友，一个台北市的议员涉及的都是4500万的政治先那个贿选案，一个议员哦，都4500万。这个案子涉及几百亿，而柯文哲的陈佩琪才有100多万，这个大家都知道不可能的事，不可思议的事。如果要贪，怎么可能贪个100多万？要贪就要贪个好几个亿，10几20个亿跑不掉的。结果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下，我们看到果然法官最后就是说没有证据，
而且他的涉案情节不深，就无保请回了。这个请回就造成了民众党的整个士气大涨。我相信当时我们看到整个舆论炸锅，很多年轻人的选票又移回到民众党这边来。你会觉得这个北检把泄密给这个情侣媒体吗？即将停职前，情侣周刊再惊爆金华城侦查内幕，不止透露检方掌握的变迁内容，甚至夸张刊出维京集团主席沈庆京和应小薇助理吴顺明的监听对话。据悉，民意描述两人8月14号通话，沈庆京先是骂了一串三字经，接着要吴顺明找人开会，想金华城案的解决办法。周刊甚至连两人在侦讯时怎么回答都刊出来。为什么特定的媒体，包括里面的监听的译文，这难道不是检方泄露的吗？检方说你不知道，那不知道你要对媒体提告啊。周刊标题曝光，爆料有重大侦查进度，说检联查获柯文哲超过千万不明账户。内文还独家披露，沈庆京汇给应小薇相关账户的4500万，刚好有1500万去向不明，似乎暗示和柯文哲有关。绿媒从检调监听译文、侦讯笔录到被告的汇款流向了若指掌，在野党炮轰，摆明是检方一路放话带风向。主席怎么看？说北检在提抗告，信中他每周配合北检乱写，不是第一天了。北检自己办不出案，故技重施，跟信周刊一搭一唱。每一次所泄露的资料都是对当事人不利而且扭曲的，可是最后办出来呢，不起诉，可已经毁人名节了，办的检察官都升官了。那消息哪里给的呢？这不是很奇怪吗？检察官这样做的原因是希望诱导舆论，让舆论觉得他是对的。看他这个人十恶不赦啊，罪该万死啊。北检押人70小时后，柯文哲无保请回，检方再提抗告，网红馆长怒呛：要是再押人，就要带人包围北检。所有证据里面有没有柯文哲拿钱的证据？就是没有，就是没有。他再押一次，我就号召了，我管你合不合法，这一次我会上，人数一定是这一次的百倍，甚至千倍。检调查金华城案侦查进度和内幕，却在特定媒体大公开，说这没有泄密，任谁都无法相信。民进党赖清德灰头土脸，因为他在整个布局中，他故意接受媒体的专访。媒体的专访，他在30号，也就是柯文哲被收押的时候，30号故意放出他的专访的片段。那时候还没有真正整个播出来哟，因为播出来是要在9月1号，而他更早之前就已经录完影了，就在30号播出一个片段。说赖清德说不分政党，有证据到哪里就办到哪里，好像就是对于柯文哲所说的。结果在9月1号他的录影的整个播出来了，9月1号的深夜，就是9月2号的凌晨，柯文哲无保请回，赖清德的整个新闻没有了。 AIT 关切赖清德有没有政治迫害这个柯文哲，在这个过程里面，国民党陷入了分裂，因为民众党团结一致支持柯文哲，民进党也团结一致攻击柯文哲，而国民党却分裂了。国民党的马英九跟朱立伦一直在强调，还是要政党合作，可是国民党内的人却一直不断的攻打柯文哲，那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国民党内有一些人不停地批评攻击柯文哲，他们一定得罪民众党的小草们，所以如果他们未来要在小选举区选立委或是选市长县长，我相信他们得不到民众党的支持，这已经是可以理解的了。但是国民党却中央讲的一回事，其他的人做的又是另外一回事，这个就是国民党。而民进党团结一次打柯，结果打得灰头土脸；民众党团结一次挺柯，而大获全胜。各位，你们觉得好不好玩？
可以看到民进党的官网的小编竟然化身北检的发言人逐一来驳斥，而且呢其实进入了非常多的细节的部分，这样的做法真的是匪夷所思。难道现在是党检一体了吗？难道北检现在是隶属于民进党吗？难道北检的搜索票是先给民进党看过吗？所以民进党要背书到这样的一个程度。民进党管真宽，帮北检党部发言有奇怪了吗？大惊小怪的。检察官的搜索票当然不可能看得到啦，除非就是说被搜索人他告诉民进党这些小编到底他被搜索了哪些范围，政治力介入司法，请这些政治人物能够还给检察官一个办案的空间，请这些各政党不要对于检察官下指导棋。民进党养了一条狗狗名叫北检，尊重法官，每个法官见解不同，不能要求跟自己见解一样。民进党的脸书竟然还可以作为北检的发言人，来把很多外界不晓得的东西来对外澄清。请问一下，这个搜索票的内容民进党看得到吗？台湾如果是一个法治社会，是一个民主的社会，就应该要呼吁民进党不能够再这样子用这个一党独大的方式，用这种专权的方式来残害台湾的民主与自由。就累了，不想演了，怎么了吗？发言人快出来扛啦，高中生又出包了。民进党是直接代表法务部发声明，他完全不演了哦。这件事情充分显示了民进党的党政不分。民进党自己po了文，自己没有多久他就把他下架了。他讲说会引起不当的这个联想。民进党党政不分，像在立法院不止没有好奇监督预算，变成是行政体系的卸开小弟，变成打手，这个不当联想吗？这完全符合社会上所有大众我们一般的社会认知。所有的办案应该是无罪推定，但是我们看到在这一次搜索调查到最后的声押，甚至是检调放出来的讯息，所以办案的过程当中不是应该都不能对外公开吗？但是所有调查过程当中，我们可以从媒体看到有更多的资讯就丢出来，外界就会认为其实是政治性的办案，是透过放话来取得更多的资料跟资讯。检调这样的办案方式恐怕会让人民对于台湾的司法会有更多的疑问跟不信任。这就是政治介入司法了嘛，很明显嘛，所以 AIT 才要去了解。因为如果这是一个政治破坏，一个政治丑闻的话，那在美国的国会里面挺台小组颜面何在啊？这会引起美国的政治风暴啊。所以您可以看到这件事件为什么不只是台湾内部的问题，也牵涉到台美之间的关系，也牵涉到美国内部正在选举的问题。